热天到来，火气大，真侪人会吹破生条啊子。网络有咧传，讲这个奇异果也就是高桃啊，有丰富的维他命 C， 只要做一届食5粒以上，隔天吹破就会随好。但是咱去请教到中西医，讲这个吹破恰就是袂使食像高桃啊这种酸性的食物咯。今仔日的拍假特工队。 规工困无好势，火气大，容易吹破，连带影响到食饭，讲话拢会疼。网络上咧有一段影片，甲大家讲吹破空的时阵，一届食5粒以上的奇异果就是高桃啊，第2天就好啊。吃完第2天口腔溃疡就好了，就算是比较严重的，第2天也至少大大减轻。 虽然奇异果有丰富的维他命 C， 不过它真的有如此神力吗？我们先问问牙科医师，到底用奇异果治嘴破对不对？ 奇异果里面其实有一些酸性的食物会刺激到溃疡，造成溃疡的状况更恶化，以及里面的籽粒的摩擦会造成溃疡里面的流血程度更为明显。最糟糕状况的话，其实有时候有可能会造成溃疡的明显的变化，变成癌前病变，亦或者有蜂窝性组织炎。最惨的话，有可能变成真正的口腔癌。 真有患者听信网络文章，讲食这高桃啊，结果咧愈食愈严重，影响生活品质，甚至也阁会生营养可能。以营养学的角度来看，其实也阁有其他的食物代替。 在天然的食物当中，想要吃进去嘴破比较能够吃的建议比如说像是苦瓜、豆芽菜、青椒、甜椒、挂菜这些呢，相对它的口感比较不酸，那也都是维生素 C 含量丰富的蔬菜。那如果是水果的话呢，就是芭乐。然而以中医的角度来看，嘴破火气大有2种原因，一种是肝肾虚火，另外一种是脾胃伏火。不一样的原因，当然解方也不同。第一种是肝肾阴虚，就是压力造成的，或者是睡眠不足造成的，休息不够。它可能临床上还会有一些疲劳、心烦、口干舌燥。另外一种是真的是吃出来的饮食上的太重口味、高粱厚味，或者是吃一些重口味的辛香料太多造成的脾胃的伏火。下回拄到吹破空的时阵，先回想一下家己最近的生活习惯，去看医生对症下药，替网络谣言来当作解药，小心会愈医愈严重。